哎哎哎，芋头，你快点啦！你刚刚不是说你已经出门了吗？你现在为什么还在整理东西啊？我们快要赶不上末班车了啦！好了好了，那我们先邀请药山路王晨玉带来这首《末班车》吧。萧煌奇的末班车，最后一遍了，换你躲进我双手，想靠在曾摇动我的天空，别说话，泪水你别带走。镜子里的我，已留下你轮廓上的笑容。别回眸，末班车要开了，你不过先走。生来是让不舍离开的人好好走。谢谢大家。